大草原上，一只托比羚羊正在分娩，此时已经可以看到小羚羊大半的身体。随着小羚羊脱离母体，一个新生命就此诞生。同时，一场无穷尽的斗争也将伴随小羚羊的一生。在残酷的非洲大草原上，食肉动物是它们最大的威胁。刚出生的小羚羊正颤颤巍巍地学习站立，羚羊妈妈在一旁陪着它，并温柔地在帮小羚羊清理毛发。为了不会成为食肉动物的盘中餐，小羚羊必须要在几分钟内学会奔跑。对于这个小家伙来说，他的出生时间似乎有点糟糕。不远处的树下，一头猎豹正静静观察着这一切。这头猎豹也是一位母亲，前不久她刚生下了一只小豹崽。猎豹想要生存就必须要杀戮，而刚出生的小羚羊就是猎豹最好的下手对象。猎豹已经准备发动攻击，此时羚羊妈妈已经发现了猎豹，出于本能的反应，羚羊妈妈只能逃跑。刚出生几分钟的小羚羊也意识到了危险，虽然它挣扎着努力奔跑，试图跟上妈妈的脚步，但这个小家伙是跑不赢猎豹的。最终，这个可怜的小羚羊还是没能逃脱猎豹的魔爪，用自己的生命换取了同伴继续存活的机会。在另一边，一头小鹿正在草丛中开心地玩耍，好像是在寻找最嫩的那片青草。突然，一只觅食的狐狸出现在草丛中。狐狸虽然个头不大，但对于小鹿仔来说也是致命的威胁。此时，鹿妈妈已经发现了狐狸，她不断地发出吠叫呼喊自己的孩子。小鹿仔则本能地趴在了草地上，不敢发出任何的声音。狐狸正在慢慢靠近，它好像发现了草丛中有什么东西。抓住机会后，狐狸一个跳跃扑到草丛中。原来狐狸是在抓老鼠，并没有发现藏在草丛中的小鹿仔。这个幸运的小家伙也因此躲过一劫。一只羊驼妈妈正在迎接新的生命，小家伙的头已经露出来了，正呼吸着第一口新鲜的空气。羊驼家族有一定的团队意识，当他们休息或是族群暂时不能走动的时候，会有羊驼在族群周围放哨，时刻注意着外界的威胁。很快，小羊驼诞生了。刚出生的小家伙身上还是湿漉漉的，但很快就会被风吹干。厚厚的毛发可以让小羊驼抵御严寒。动物出生的前几周是最关键的，小羊驼不仅要学习生存技能，而且危险无处不在。此时，一头美洲狮发现了刚出生的小羊驼，正慢慢悠悠地靠近羊驼群，这是他们的头号敌人。这时，哨兵体现出了它的作用，他很快就发现了美洲狮，并向族群发出危险的信号。收到信号后，羊驼群及时撤离，小羊驼也因此保住了性命。但对于独自生产的驼鹿妈妈来说，危险性可能会更大一些。这只驼鹿妈妈刚刚生下了一对双胞胎，它们没有族群的保护，驼鹿一般是独居或是小群生活。但好在驼鹿是世界上最大的鹿科动物，350公斤重的驼鹿妈妈可以赶走大部分的攻击者。刚出生的两个小家伙已经学会了走路，驼鹿妈妈不断地用舌头帮小家伙清理毛发，这样做可以去除小驼鹿刚出生的味道，同时也可以加强它们之间的联系，让驼鹿妈妈跟幼崽记住彼此的气味。要特别注意的是还未脱落的脐带，驼鹿妈妈要把小家伙的脐带清理得干干净净，以防止它们受到感染。驼鹿妈妈的每次舔舐，就像人类母亲用手温柔的抚摸。清理干净之后，要给两个小家伙吃上饱饱的第一餐，小鹿崽能够健康的成长，离不开鹿妈妈的母乳。6周之后，小驼鹿就可以学习妈妈开始吃一些树皮跟树枝了。一头猎豹盯上了一只落单的小角马。猎豹一般不会捕杀体型太大的猎物，而小角马就是猎豹最好的捕杀对象。猎豹以闪电般的速度出击，小角马唯一的防御方式就是逃跑，但由于奔跑速度的差距，猎豹很快就抓住了小角马。这个猎物应该够它吃上几天了。随着雨水到来，为了寻找新鲜的草地，食草动物会踏上迁徙的旅程，许多动物会因为迁徙过程中混乱而掉队，这也成为了捕食者最好的猎杀对象。食草动物们不但要提防陆地上的野兽，水中的威胁也不容忽视。走累的动物常常汇聚到水坑喝水，如果没有很好的反应速度跟跳跃能力，很可能就会成为鳄鱼的盘中餐。这只角马很不幸，它被鳄鱼拖到水中，很快就被撕成了碎片。存活下来的动物疯狂地逃离，但很快他们要再次面对心中的恐惧。一条宽阔的河流拦住了去路，水中的鳄鱼正等着他们自投罗网，但留在河岸边依旧会被饿死。为了生存，动物们不得不冒险穿过河流。带头的角马率先跳入河水，紧接着数以百万计的动物不断地涌入河中，不但有鳄鱼的攻击，还有河马的威胁。进入河水的动物们只能不断地跳跃奔跑，但斗争是无情的。一条鳄鱼冲出水面，咬住了带头的角马，把它拖入水中。侥幸存活的角马也顾不上同伴，只能继续狂奔。由于动物数量巨大，慌乱中常常发生践踏事故，这也成为一部分动物的死亡陷阱。在一场迁徙的旅程中，大概会有3000头的动物献出自己的生命，但大多数的动物都会存活下来。它们会继续前行，寻找自己心中的那片青草地。